花花，你听我解释，我也是有苦衷的。花花，莫要气了，事发突然，我也是来不及与你商量。你知不知道，婚礼对一个女人来说有多重要？你毁了我的婚礼，就别怪我翻脸。花花的婚礼同样也是我的婚礼，我怎会想毁了它？只不过，好像记得我与花花相识之初，花花曾言，这辈子就算不嫁也无妨吧。当初，你还好意思跟我说当初？那你当初还是大业第一君子呢，现在一肚子坏水。我当初啊就不应该答应你。花花此言差矣，你我二人在一起可是大长公主定下的。若非花花喜欢我在先，这大长公主也不会。胡说！如霞，明明是你先喜欢我的，表白的是你吧？立场强吻我的是你，求婚的是你，现在破坏婚礼的还是你。好，花花说的是，千错万错都是荣某的错。不过，如今你我二人已经在宫中拜过天地了，此时后悔恐怕来不及了吧？我不管，将司礼官来，我要跟你和离。这大喜的日子，说和离可不吉利。谁让你抱我了？花花是我的娘子，我不仅要抱你，还要亲你，还要疼你。吉时已过，时光都被你浪费了。原来花花是在生气此事啊！笑容就像记忆中那幅画，摘下一朵永不凋谢的花，送给梦里遇见的他。当初见的风华，像时间会回答是岁月的他，爱着他。要不我们抓紧些，一切都还来得及。花花别怕，我怎么怕了？我就是硌到我了，疼。伯爷，我再问你一次，你可后悔？至死不悔。是爱悄悄在心底发芽，梦中有不停的情话。既然这样，那可由不得你了。若某自己来。就像记忆中那幅画，摘下一朵永不凋谢的花，送给梦里遇见的他。时间会回答寻岁月的他，爱着他，陪你看四季繁华，风中成花。哎，班豪，